那要看什么？温雪不解。那是障眼法，这里真正要做的就是让那蛊虫入体。楚风说道。蛊虫入体？莫非是那些恶心的蛊虫进入我们体内？温雪指向钢铁大门上密密麻麻的蛊虫，同时那张小脸之上也流露出了恐惧。对，楚风道。那我们岂不是就被控制了？温雪问道。只是考验罢了，不会真的控制我们。楚风道。真的假的？你如此确定？温雪眉头紧锁，显然有些接受不了这件事，因为在他看来那蛊虫是十分危险的。反正我的观察是这个结果。楚风说道。若不接受那蛊虫，就无法继续深入。但不是说好是破阵吗？温雪道。所以是障眼法，就是让人误以为破阵，误以为破阵关键隐藏在那墙壁之中。但其实这里无需破阵，接受那蛊虫才是关键。楚风道。你怎么知道的？温雪问。我从那蛊虫中看出来的，看似一群蛊虫堆叠在一起，实则它们堆叠的层次、移动的轨迹都是提示。楚风道。这么深？温雪半信半疑。师姐若接受不了，可以在外面等我，我独自深入也是可以的。若你说的妖物真的存在，我会想办法帮你捉到，为你所用。楚风说道。不行，我必须要进去。你说要怎么个接受法？温雪问。楚风探手一抓，其中一条蛊虫便隔空被楚风抓到了温雪面前，伸出手让他进去即可，但一定要接受它，不能抗拒。楚风说道。咦？温雪虽然满脸嫌弃，但还是伸出了雪白的小手，旋即楚风意念一动，那条蛊虫便落入温雪掌心，旋即化作一缕金光进入了温雪的掌心之中。此刻温雪表情非常舒缓，之前紧锁的眉头也是舒展开了，处于很放松的状态。温雪到底是见过世面且有手段的女人，就算再嫌弃那蛊虫，可听到楚风的话后，还是全身心的接纳了蛊虫，没有一点抗拒。她此刻舒缓的状态便是最好的证明。很快温雪周身出现结界之力，锁定温雪，温雪很快被吞没，随着结界之力消失了，必然是通过考验离开了这里。对此楚风并不意外，他只是不喜欢说的绝对，不喜欢做出绝对的保证，但其实他对自己很有信心，知道自己的观察不会错。于是楚风也是探手一抓，一条蛊虫落入掌心。当蛊虫落入掌心那一刻，楚风感觉浑身暖洋洋的，旋即意识进入了一片被黑夜笼罩却又满是萤火漂浮的丛林之中。而在不远处有一个有着身影，此人衣着朴素，背对着楚风坐在地上，坐姿端庄，最有特点的是他的头发，大部分是白发，并非天生，而岁月蚕食后的白发，但白发之中却还残杂着一些其他颜色的发丝，并非单调的一个颜色，是有7种颜色，竟有些好看。还不待楚风说话，那位已经开口，是一个老妇人的声音。这么快就融合了蛊虫，看得出来你的观察力很强，但若想获得这里的传承，你需要清楚这2个字的含义。说话间，老妇人拿起一根燃烧的木柴，对着虚空舞动。很快一个火焰字体出现，是抢字。当这个抢字出现后，楚风感觉到了强烈的炙热气息扑面而来，似乎这个字蕴含着非同一般的力量。不过这个抢字并未出现多久，可谓一闪而逝。随后老妇人又以木柴为笔，在空中勾勒出另外一个火焰字体，是众字。只不过这道种字的火焰没有抢字那般凶猛，反而给人一种温和之感。这个种字也是一闪而逝，旋即楚风的意识便回到了本体。只不过此刻的他已经不在那座钢铁大殿，而是身处于一座岩石世界之中。一眼望去是无数座岩洞，每座岩洞似乎都蕴藏着非同一般的东西。楚风师弟，你太棒了，被你说对了，果然蛊虫入体，我们就出来了。这个地方可就不是一般人能来的喽，我们2个可实在太厉害了。楚风还来不及认真观察，温雪的声音便在耳边响起。顺势观望，温雪已来到楚风近前，一副极其崇拜楚风的模样。楚风，那2个字什么意思啊？此刻淡淡的声音也在楚风耳边响起，他能与楚风共享视听，甚至能跟随楚风的意识。当然有些秘境淡淡是看不到的，这完全取决于那秘境的主人允不允许除楚风之外的人看到。而刚刚楚风意识进入的地方，淡淡则是看到了的，只觉得那位前辈下笔之时种字比抢字更重一些，其他的倒是没看出来。楚风说道，总感觉那个老人不简单，这个提示应该很重要吧？淡淡问道。应该是。楚风也表示赞同，因为他也有相同的感觉，那个老妇人应该是阵法所化，应该是没有意识的。可楚风却能感觉到那个老妇人非同寻常，多半曾是祖武界宗内一位了得的人物。
楚风师弟，你刚刚有进入那片森林吗？有看到那个老妇人吗？温雪问道。师姐也见到了。楚风问道。我刚进去，还没来得及说话，就出来了。那位有与你说话吗？温雪问。楚风将那老妇人留下2个字的事情告诉了温雪。什么啊？就留下2个字吗？没有给你什么传承吗？温雪问道。没有。楚风摇了摇头。那太可惜了。温雪则是非常遗憾，旋即又对楚风说道：楚风师弟，你知道那是谁吗？师姐知道。楚风问。应该是祖武戒宗离开之前身居宗主之位的上官黄泉，也是这个时代初期最强之一。温雪道。哦，那位前辈原来是祖武戒宗宗主啊。楚风并无意外，毕竟那位老妇人给他的感觉就是很强。是啊，遇到那等存在没有得到传承，着实可惜。温雪道。那只是阵法罢了。楚风道。那怎么了吗？阵法也可以留传承啊，这一季不都是阵法吗？温雪道。楚风无言以对，因为温雪所言倒是有着几分道理。罢了，还是做正事吧。楚风师弟，我感觉到了，我想要的东西就在那里面。温雪说话间便向其中一座岩洞飞掠而去，可楚风却立刻抓住了温雪。师姐，你现在若是进去，怕是别想活着离开了。师弟，怎么讲？温雪不解。虽然到了这里，但接下来可就没那么简单了。那每一个洞穴都不能直接踏入，要用意识踏入。楚风说道。意识怎么踏入？意识不都是强大的阵法，直接将我们拖入其中吗？自己还能操控意识脱离本体，那不是咱们这个境界可以做到的事吧？温雪问。确实，但这里有阵法可以辅助我们做到这一点。楚风说道。阵法在哪呢？我怎么看不出来？温雪问道。很难看出，我也需要花费一些时间。师姐你先修炼，待我寻得此法再教你即可。楚风说话间便施展天眼，认真地观察了起来。见状，温雪拿出了他的那道满是鼻子的罗盘，但罗盘只是指向了那座岩洞洞口，并没有给出其他指引。温雪又拿出宝物，增加观察力，可却依旧无法从此地看出什么。温雪看向楚风，发现楚风真的在认真观察，且时不时地捏动法诀，不像是骗他。师弟，我是真看不出来，交给你了。无奈之下，温雪只好盘膝坐下，开始了修炼。毕竟事已至此，他只能相信楚风。可他没有想到，楚风这一观察竟就足足观察了几天时间。啊！岩石世界内伴随一道妩媚的哈欠声响彻，温雪正在伸着懒腰。师弟，这么难观察吗？你居然观察这么久？温雪问道。快了快了，师姐别急。楚风说道。我倒是不急，但是你那个败类外公不是正往这里赶的吗？你那外公不弱吧？他若进来了，咱俩可不是他对手啊。温雪道。师姐倒是不用担心，踏入这座遗迹有多条道路可走，每条道路可获得的好处是不同的，路线也是不同。借天染就算来了，也不会走我们这条路。楚风说道。这样吗？那我带着你跟我走，岂不是让你错过了更好的道路？温雪听楚风这样一说，便明白楚风这一路上虽然跟着他走，但其实发现了很多隐藏的线索。是因为温雪有想要的，楚风也没有提出换路走。但温雪明白，这必然让楚风错过了更优选择。咱们走的路就是最好的路。楚风说道。你这家伙怎么油嘴滑舌的？温雪嘴上这样说，但嘴角却不由洋溢起了一抹笑容，心中更是一股暖流涌现。楚风没有任何指责，甚至都没有说让他有压力的话。但其实楚风是吃亏的，可他没有一点计较的想法。这种温暖的举动让温雪很是开心。而实际上，也如楚风所言，这祖武戒宗遗迹错综复杂，但并不是只有一条正确的路，而是多条。在这祖武戒宗遗迹内，还有着一座漆黑的地底世界，这里与楚风所在的岩石世界风格全然不同。这里虽然也尽是岩石，可更像是煤炭，给人一种很是压抑的感觉。不过这里也有多条岩洞入口，且岩洞入口的数量竟与楚风所在的相同。眼下在这里站着一个人，此人便七界府主戒天染。戒天染来到这里已经有5个时辰。看懂了。戒天染开口，这里只有他自己，他的话自然是与体内那位所说。有何门道？体内声音问道。不仅需要意识进入，这里大多岩洞其实是死路，踏入死路便将直接失败。而生路只有4条，且4条生路需按照顺序踏入，错了也将功亏一篑。戒天染道。这祖武戒宗虽是这个时代初期的势力，但于本尊而言却是一个新生势力。这种新生势力最喜欢搞这些复杂的事情，
觉得有逼格，却不知我们那个时代最鄙夷的就是这种做法。想流传承，直接考验便是，非要搞成这种。体内声音的语气尽显鄙夷。借天染则是捏动法诀，这漆黑的地底世界四面八方的岩壁之上，皆是出现了观感，是无数道符咒，符咒释放的光芒全部笼罩在了借天染的身上。这是此地的阵法。借天染花费足足5个时辰观察，就是寻得运用此地阵法将意识脱离本体之法。眼下阵法开启，借天染的人虽然还站在这里，可他的意识已是飞掠而出。可借天染并没有动身，而是法诀变化，解除阵法，意识回归本体。此法可行，一起吧。借天染道。原来他刚刚只是试探方法是否可行，眼见可行，借天染便大袖一挥，一座阵法图便浮现而出。需要本尊陪同？体内声音问。有您在，我也多分把握。借天染道。行吧。借天染周身的空间扭曲开来，旋即一道黑色的戒灵长袍自其体内飞掠而出。乍一看，这就只是一件戒灵长袍，可实际上它却是被撑起来的，像是一个人穿着它，但长袍下方却又没有脚。不过在戒灵长袍那兜帽之中，却有一双苍老无比的目光。鬼魂，这长袍给人的感觉就像是一只鬼魂。开始吧。此刻长袍内传来声音，与借天染体内那位一模一样，显然这便是借天染体内那位的本体。那位话音落下后，借天染与那位同时捏动法诀，这一次阵法再现，只不过笼罩的不只是借天染，也笼罩了其体内那位。二人意识脱离本体，同时向一座岩洞入口飞掠而去。与此同时，在楚风这边也有一座阵法图漂浮在半空之上，且这座岩石世界同样阵法普照，阵法之力笼罩在了楚风与温雪的身上。哇，楚风师弟，你真的找到了将意识脱离本体的方法，你太厉害了吧。温雪惊叹，他能够做到这一点，正是楚风通过那阵法图教给他的。好了师姐，动身吧。楚风说话间便向右边的一座岩洞入口飞掠而去。师弟，错了，是在那边。温雪则是指向了另一个岩洞入口。师姐，要按照顺序走。楚风说道。这样哦。温雪闻言便向楚风跟了过去。此刻他对楚风言听计从。与此同时，借天染与体内那位的意识已是进入了一个空间世界。这是一片荒漠，虽是意识状态，可他们二人的身体却也是完整呈现，就站在荒漠之上，只不过是透明状态，宛如灵魂体一般。眼下借天染仰望天空，目光快速移动，因为这座空间世界上空无数符咒就像是具有生命的飞鸟一般快速飞掠，那符咒中隐藏着秘密。别急，慢慢来，反正又不会有人与你抢。相比于借天染，体内那位显得很是松弛。嗡！可话音刚落，两道身影出现在了他们身旁。定睛一看，借天染二人皆是目光大变。